森林里生活着大约5万只丝岛黄眉企鹅。林间小路蜿蜒曲折，宛如迷宫一般。企鹅们常常走这条路，前往一个隐秘的地点。森林中，这样的林间空地并不罕见，企鹅们会来到这里筑巢。新西兰的陆地上并没有它们的天敌，因此这些不会飞的企鹅安心地养育着它们的后代。